昨日政府举行大亚湾核泄漏事故演习，模拟大亚湾核电站出现事故，要紧急疏散大亚湾核电站20公里范围内的东平洲居民和游客，历时约1小时。早一晚已经到了东平洲的绿色和平指出，这次演习纯粹做 show， 例如负责辐射扫描安全的人员没有穿上防辐射保护衣感。其实我们今次演习里面见到政府对待核灾其实是非常之义气的，他当好像其他一般做场戏这样给市民看就算，因为他里面所有东西无论灾民撤离路线、撤离的分批的组合，即是到底哪班灾民搭什么船，所有东西在灾民到达现场之前已经是预知到的。第一只船就在村民，想问一下第一只船是村民？第一只船村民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位。好，第三只船就会是海关的船的，咁咧就係、是、有加密證據啦，有左邊兩有邊兩間海關第二間嘅檢查位喺孫方中，即係第三隻海關船喺孫方中，好嘛？好啦，一樣啦，咁就係15位。咁所以可以見到，其實所謂嘅應急或者緊急應變嘅情況，其實既冇任何緊急，亦都冇任何應變嘅。咁所以呢個演習係完全係做俾市民睇嘅一場 show， 而唔係真係去測試自己政府內部嘅協調能力，或者處理市民一啲緊急情況嘅能力。你話係咪點解我哋唔會即係將佢哋一齊撤離？大家都知道咧，佢哋有個目的噶嘛。其實我哋只係可以話區區有20人左右，希望政府喺成個緊急應變裏面帶多20人走，其實是一個好卑微嘅要求嘅。你喺核災裏面，你可能要臨時帶走嘅人係20、30、40個人。咁樣，但係政府喺今次裏面其實都係做唔到嘅。咁就反映咗政府今次嘅緊急應變係應變唔到嘅，多20人都應變唔到嘅。咁另外一個其實就係今次嘅一個應變計劃，其實是完全是一場 show， 所有預計之外的事政府已經是不想去理，也都不想影響到他今次演習這場 show 的過程。除了這次演習，政府最近亦推出了一套輻射時刻在附近生活一部分的宣傳片，以圖將輻射的存在合理化。其實無論這條宣傳片好，或者另外一個就是我們準備好那個宣傳片，還有今次的大亞灣演習，其實都是反映了政府現時對待核災的態度，只是希望宣傳、洗腦，告訴市民他們有能力。這種態度是非常可怕，更加可怕的就是我們怕去將這種態度引申到所有環境議題上面，譬如可能輻射他覺得本身已經在這裡，多些少些不是一個問題，亦都可能是第二啲污染物、二氧化碳甚至重金属，每一样环境问题佢都可以用同样的理由，就是说本身已经在自然环境或者在我哋生活里面充斥住，而不去处理，这个才是问题。对于辐射或者其他环境问题的视若无睹，甚至这个叫做自欺欺人的态度，是现时今届政府里面最大的问题。